这是咱请李庆忠长老甲蒋秀芳这个家庭来点台港节第三日的辣椒。今仔日咱进入台港节第三礼拜，咱经点到期待甲平安的蜡条。第三期台港的蜡条是喜乐的蜡条。当天使加百列对玛利亚讲，伊要生一个婴仔的时阵，伊充满欢喜。伊唱一条诗歌讲：我的灵得到上主，我的神。我的救主上帝来欢喜，亲像耶稣的出世，带大大的喜乐，给伊的老母，伊临到伫这个世界，也要给以前无喜乐的人来得到喜乐。伊伫因，当因相信伊的时阵，就赐希望甲和平给因，对希望和平。甲听来施出喜乐，咱点到这支喜乐的蜡条，是要提醒咱，当耶稣伫咱内面出世的时阵，咱就会有喜乐。借着伊，地上要有永远的喜乐。请来听圣诗，圣诗第133首，信徒就来听。